个自治机关，也是有相当严谨的，从出勤记录到整个过程里面，把它包括在无线电通联所有白班的情形都详列调查一遍，屏东县政府认定是因此而因公殉职，但遗憾的所谓的一种抚恤的做法，还得送到这个消防署，消防署还要移送内政部之后才断定与否。但遗憾的这个委员会的审议呢，就禁止呢驳回，用这种所谓的最后的这个客观上尚无面对高度危险，能奋勇接受挑战之情况，以冒险犯滥因公殉职之要件，仍属有见。这样的工作其实都是面临非常危险的一个状态哈。那所以这个部分在因公殉职的认定上面，因为它是属于消防署，那如果消防署它没有办法来争取我们为我们的消防同仁，譬如说死亡或是伤亡这个部分的争取这一部分的权益的话，对我们所有全体消防同仁都是一个士气的打击。这大家都是很辛苦，你们都在家嘛，我们有时候都是要出来救灾。那你看说像这样的话发生事情，政府那个长的直接机构都直接用这种方式那个因公死亡的话，由谁敢出来听命？好，这是我的感觉。犯难救灾。那在苏迪勒台风期间，我们的同仁不顾自己的生命安全，奋勇的在现场排除这些毒素，救灾救难。那如果因为实际上本来就是一个很危险，有一个不可预期性的危险在里面，那这个不叫做因公殉职，那什么才叫因公殉职？